我是 Anthony，来自马来西亚霹雳金宝啊。Anthony 来到超级生命密码系统里面学习了4年半了，所以非常感恩。在2019年的时候，我竟然分享了导师的课程，让 Anthony 参加了，过后就顺到现在了。所以现在当起了志工来推动超级生命密码和太阳灵验转法，希望更加多的善良有缘人进来，一起来学习，一起来富有啊。刚才有讲到哦，哎，我们有什么工具呢？不知道先让大家下载了那个片源行骗下的 APP 没有？下载到了，因为这个工具非常的重要。如何重要呢？我们来看哈，还没有下载的赶紧去下载哦。好，这个天元行骗下的 APP 里面有14样的 checklist，check 什么呢？里面会有哦，我们来看，里面有一些方法来检测，哎，我们的能量场。我们每天的能量场到底是在增加呢，还是有状况啊，需要再调整的？还有一些方法去用心去调整我们的正负能量。一些方法是直接帮我们充电，充什么电呢？充太阳公共太阳牌的 energy 啊。OK，好。那么接下来有一些方法呢，去呵护我们的正能量，因为我们很努力的去提升自己正能量了过，当然有一些方法去呵护它，去保存它，让它没有那么快的流失。那我们每天都根据 APP 的 checklist 去检测自己能量场过后，相信哎，很快速的，我们的正能量是满意的，是充满的啊。当我们遇上生活上任何的挑战的时候，都能四两拨千斤，大事化小，小事化无。好。我们来看哈，好，然后那么接下来的话，哎，我们看这位大哥了啊，我们难免都会生活上遇上一些不好的情绪，正如一开始我们看到那个能量树，一边是负能量情绪，一边是正能量，是吗？当我们有一些负能量的情绪的时候，哎，会影响着我们的运程了。然后导师有说到能量不灭定律，这些负能量不只是当下我们产生的。我们一年前、10年前、几十年前，或者是上一世，你所做的一些违背天地真理啊、不好的事情，也会产生负能量。当负能量累积到一定的程度的时候，它就会影响着我们的金钱上啊、生活上啊、健康上等等各方面的。所以这时候我们要做一个清除了的啊，要清掉它。如何清呢？如果线上的大家有 APP 的话，我们来一起打开 APP 哦。打开那 APP，我们来看步骤一：忏悔心法加发愿啊，这个非常的重要，所以放在第一个步骤一：忏悔。我们向谁忏悔呢？我们向负能量忏悔，忏悔自己无知无明所产生的负能量啊，找出自己的做出不好的事情，向负能量忏悔。然后再加一个发愿啊，发什么愿？发一些利益众生的愿。既然我们来到启动太阳灵验转运法的话，我们就可以发一个接引人的和人家分享太阳灵验转运法的愿力啊，还有其他的啊。至于详情的话，我们可以按下去看更多的细节讲解啊。忏悔、发愿还要行愿。当我们做的时候，哎，我们就能化解和圆满那些部分的负能量当负能量少了过后，自然而然心情会快乐的多了哈、哦、做了清除，哎，我们接下来要做调整。我们来做步骤二，爱与感恩心法。我们敬爱的太阳圣德导师有和我们说到，爱与感恩是我们地球道场里面最强的一个补充自己的能量场的方法，所以我们跟着导师的引导去观想，去做信法。那么我们除了在引导里面去观想之外，我们生活上也要去落实的，我们要秒秒感恩生活上出现的人事物，无论顺境的、逆境的，都要感恩。你看哦，当我们秒秒感恩的时候，我们的投诉啊、埋怨啊，那些不好的情绪就会少了很多，是吗？因为我们既已经进入了一个善性循环，进入一个秒秒感恩，好调整哦，清调。那么接下来就要补了，
既然我们来到启动太阳能源转运法，当然有一个步骤三的太阳性法，补充太阳的能量。太阳比我，大家可以猜看哦，太阳的体积比地球大多少呢？是的，大130万倍。你看到地球那么小，太阳比我们大那么多，更何况我们人更加的细小，哇，简直一粒尘都不如。这时候，如果我们有一个方法，直接从太阳公公那边得到能量的话，那么我们就能如图文者，快速提升我们的正能量。好，正能量提升了过后，事事都顺利了。好，这是就是我们的轻调补，在这个三个步骤里面，我们称之为步骤一、二、三啊。我们做的时候，我们是跟着顺序来做的，既然教得多。既然我们是称它为一二三，那我们做了步骤一，才来过做步骤二，然后做步骤三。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加长详细的话，我们可以去打开我们手上的那本《超级生命密码》啊。步骤一的话，它是在我们的第六章节啊，在第六章啊。如果大家有书的话，可以做个 remark 哦。好，第二步骤二的话是爱与感恩心法，是在第四章；步骤三太阳心法是在第七章节。除此之外，我们可以从书籍那边了解步骤一二三。这里非常建议大家去购买一个线上的《超级生命密码》步骤一二三详解上下两集，在这个音档里面大概是4个小时左右，是由我们敬爱的太阳圣德导师亲自授课啊，在音档里面，老师会清清楚楚讲得明明白白，让我们知道步骤一、步骤二、步骤三如何去做，然后还有很多很多注意的重点。Anthony 曾经买过这个2次，为什么买2次呢？因为买了过后啊，它是维持半年的无数次回听，那么听了过后哇，受益很多。那么经过2年了过后，发现到哎，自己想要更加的去重新去听的时候。那时候听到的重点又不一样了，所以先上大家，无论你是旧学员也好，新学员也好，没有听过，有听过，可以的话，可以建议大家去购买来听，因为里面干货满满。好，这里讲到步骤一二三，我们现在再来讲啊，大家都很关心的金钱哦，哦，好，钱的部分，我们在图里面看到什么呢？啊，是的啊，有水，金水，我们华人称之为水。水尾财啦，金钱啊！当我们去做工赚钱的时候，投资啊，哎，我们赚的钱了，我发现到，哎，无论如何的，为什么存不到钱呢？因为这里进那边出，就漏财了了啊！有一句话是“你不理财，财就不理你”，所以我们会学习一些从书籍上啊、课程啊，学习如何管理我们的钱财。再这样子的话，哎，我们就堵漏了了这个水桶。我们接下来所赚的钱，我们的 pocket，我们的 bank 才会盆满钵满啊，才会满哦吼。啊，我们来到能量也是一样，我们来这里调整我们能量，去补充我们的能量。很多时候发现，哎，为什么我能量学了那么久，做了那么久，好像发现还是很匮乏的？那么就要检测看是否这里进那边出呢？啊，能量也需要去学习去堵漏的。我们来想看哈，哎，市场上有没有什么的书籍啊，或者是课程应答，让我们学习去补、去堵漏我们能量场呢？是有的，还是免费的？就是观看《弟子规》影片一集或以上每天。为什么会观看《弟子规》呢？因为我们导师有说到，能量为什么会漏？因为我们在生活上无知无明之下，犯了很多的错误。啊，做人的根本没有做好的时候，我们的能量场就会漏。所以，我们观看《弟子规》的时候，要看，哎，我们哪一个点是还没有做到的，我们哪一个是，哎，我们以前做的不到位的，我们就要写下来，然后去修正我们的行为。当我们一样一样去修正的时候，就如图文的，哎，以前的不对的行为，我们就修正了过后，我们就能堵漏。接下来，我们能量就会满了了。能量满会影响什么呢？我们导师有说到，一切都是能量的幻化。当我们能量满意的时候，能量可以转换成金钱，可以转换成健康，可以转换成财富，富有情绪的
有形无形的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哦，很多超马教人在来到超级生命密码系统学习了过后，跟着这个 checklist 来做的话，做着做着能量满溢，就会看到生活的丰盛富有就会不求自得。好，那么这些弟子规的话，我们来如何去观看呢？大家可以去 YouTube 那边搜索去 search 蔡吕锡细讲。弟子规里面有41集啊，当初 Andy 去看的时候啊，觉得哎，弟子规我孩子读的哦，我大人要读吗？但是读着读着的时候，不是读啊，是看呐、啊，看着看着的，发现自己的确有很多的一些点没有做到位，去修正它，还是和家人一起去看，看着看着的时候，发现到自己的能量就不会那么容易漏了了，这个很重要哦。好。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哦，聆听超马歌曲三曲以上。我们一开始的时候看到那个能量书，我们的起心动念有分正能量跟负能量。我们来听歌曲的话，都有分正能量跟负能量的。我们红尘里面有很多那些歌啊，记得年轻的时候啊，很喜欢听那些潮流歌曲啊，但是现在发现到很多潮流歌曲都是那些。恩怨情仇啊，很悲伤的那些歌曲，发现到每次听的时候，听着听着的时候，就发现到哇，自己情绪蛮低落的啊，就好像打个比如了啊，伤心的时候可能会听1000个伤心的理由，本来是只有一个伤心的理由，但是听着听着的时候，自己会不自觉找到1000个理由出来了，哇，你看哦，人生多苦，听那些歌曲就越听越苦啊，所以这里非常建议大家，哎，我们每天去做实验。去聆听《超级生命密码》的歌曲《蜜之歌》啊，里面有很多我们敬爱的太阳升的导师的作词作曲哦。嗯，好，除此之外，我们来看第六样哦，照镜子。好，讲到这里照镜子的话啊，相信每个人早上都会照镜子啊。现在我们照镜子时做了一样东西，我们不只是观看自己的外表。我们还要透过镜子去察觉当下自己的心灵状态，并做出调整。看什么？看自己的，哎，当天的心情是否是闷闷不乐的，还是很生气、闷气的，还是提不起劲的，还是很快乐的？当我们察觉到自己当下的心情、心灵状态的时候，我们就要找出源头点。哎，为什么会开心呢？之前做了什么？哎，为什么会生气呢？之前发生了什么事情，然后再做调整的啊，这个就是我们的 checklist 里面其中的六样了。嗯，其余的八样我们会为大家下个星期分享。那么接下来的话，我们来做一个的简短的分享啊，因为很多新朋友是说啊，14样啊，蛮多的，到底要如何做呢？好，那么我们来看哦，Anthony 就会做一个简短的分享，因为这个分享是刚刚。是上个星期啊，和应该是说啊，Anthony 在寿司家里的时候的一个产物啦。好，那时候就做着断舍离啊，家里要做一些啊，把一些不要的物品去做寿司，更屌，去做寿司啦。那时就轮到我的 storeroom 了，Anthony 的 storeroom 啊是小小个个了，但是里面塞满了东西。啊，每次打开 storeroom 拿东西的时候就很头痛了，找不到，然后就鼓起勇气去打开那个 storeroom 去收拾了。但是越收拾就越 back check，就很多 OS 了。哎呀，就看到那些物品的时候，为什么当初会买那么多东西？然后会看到一些东西说，为什么那些东西烂了还要收？当然拿去丢了或者环保啦。在这个过程之中，就很多 OS，哇，家里每个人都被 Anthony 心中那个数落。太太啊，孩子啊，啊，我的家里的佣人啊，连自己都会数落自己。哎呀，为什么那么浪费，买那么多，既然用不完。但是做着做着的时候，就里面其中一个一样东西叫我们提醒啊，秒秒 GPS。哎呀，我在做着什么？我在做着断舍离的目的，要让自己轻松开心嘛。家里的东西少了，过后没有那么多杂物。但是我在做清除的过程之中，自己就起心动念，就制造了很多的。负能量，因为我们知道了投诉啊、埋怨啊是负能量的一个心态，那么立刻去调整，调整什么呢？
调整自己感恩的心去做了。那么一面做的时候，感恩自己抽出宝贵的时间去做收拾，感恩这个物品今天收拾的话，它不会藏在里面了，就从今天有了，可以拿出来拿来用了了。诶，就发现到很快速的心情，愉快的心情一下子就收拾完了了。那么接下来的话，里面有一样的东西是让 Anthony 蛮头痛的，就是我小女儿的一样。5岁的时候送给他的一个礼物是一个弹弹球，蛮大力的啊。就是每一次做庆祝的时候，都会问他讲啊，女儿，你这粒球啊，就跟我的小女儿讲道理了，你都没有玩了了，收在 solo 那边，我拿去环保或者送给人可以吗？他每次回复我的是标准的答案，不可以，那是我的生日礼物，我很宝贵，我很喜欢。但是我女儿只是收了，然后收进 solo 里面了，连续很多年都在那边。那么 Anthony 这次什么？要换个方式，不跟女儿讲道理了。我要营造一下，我就拿了那个弹弹球，刚好那个弹弹球里面有前面有个 Hello Kitty，我就叫我的女儿来了，宝贝，你过来一下，要营造嘛，我叫她宝贝过来一下，我就用那个球第三者的身份跟我的女儿沟通了。那个球说：“主人，主人你好，请问你明天可以陪我玩吗？请问你每天可以陪我玩吗？”我女儿很快速的回答：“不可以。”然后问他说：“为什么不可以？一个星期玩一次可以吗？”我的女儿就说：“不可以。”然后我就扮演着那个球儿，我女儿说：“这样子你要如何处置我呢？你要锁回去我那个黑黑的房间吗？”我女儿在思考了，她就不出声了。想了一下过后，然后我就补充：“我怕哦，我不要再收藏在那个黑黑的房间了了。”然后我女儿就知道我要说什么：“OK 啦，OK 啦。”那个球拿去送给其他人有需要了，孩子玩了，然后我就圆满了这个课题了。你看哦，在这个故事里面，导师那个 check 故事里面可以参悟到，Anthony 用了导师那个 checklist 里面很多的功课，用了什么呢？我来做一个 sharing 哈。OK，好。OK 啊，秒秒 GPS，当发现到自己收拾的产生。埋怨同事的时候，立刻用感恩的角度去感恩他，收拾快速。那么接下来看到那个弹弹球了过后，我不能跟我的女儿讲道理了，我要营造那个气氛，让我女儿看到不同样的观点。那个对那个球来讲，所以我扮演着第三角色，那个弹弹球那个 Hello Kitty，然后我做到去我放下我自己，诶，其实我可以强硬的用爸爸的角色，跟他很凶的跟他讲，我不管你啊。那个球一定要丢了它，或者送给你的表妹什么之类的，收在都没有完啊！我的女儿就产生烙印了一个不好的负能量产生了的。然后接下来的话，哎，我从中参悟到生活中要产悟空。那么接下来的话，哎，晚上我就可以写我的心得，写下来与他人分享了的。你看哦，我们可以检测到这个14样的 checklist，去检测我们能量场。是我们的保护，我们的机制，让我们生活在一个幸福圆满的家庭啊！所以真的很感恩导师把那些终点写在里面了。正所谓生活艺术，艺术生活。所以上发现到落实这些功课在生活上的话，是一个很好玩的过程。所以欢迎大家去做。到了这个 APP，然后去做实验，你会发现到是一个蛮好玩的一个过程了的。阅读超码书籍，聆听网络共修课程的应答，非常的感恩我们导师写了很多很多的书，每一本书都很棒。至于新朋友的话，我们先来从这一本开始，《超级生命密码》。《超级生命密码》这本书在2010年的出版。然后现在已经有14个年头了，全世界还有很多很多人购买来看。原因呢，当然里面的方法有效啦。所以新朋友们赶紧把这本书从第一章看到第七章过后，就可以做步骤一二三了了。秒秒 GPS，秒秒转念。讲到这个秒秒 GPS，秒秒转念的话，是 Anthony 非常喜欢的其中一个的功课，为什么？因为每天我们起身的时候啊，哎，去上班或者去买东西或者去玩，会在这个整个过程遇上很多的人事物，
无论我们怎样计划我们的行程都好啊，计划赶不上变化，所以很多东西意料之外发生的时候，我们要如何做呢？要秒秒 GPS，当下立刻去检测一下，哎，这件事情有没有影响着自己？哎，这件事情对自己有没有帮助？那秒秒 GPS 了过后，我们要秒秒转念。为什么转念呢？啊，因为导师有说过，人生不如意的事十之八九。那么遇到不如意的事，我们要如何做呢？我们就要转念。在这里和大家玩一个小游戏啦。大家身上有没有任何的一个物品呢？啊，比如说水瓶啊、手机啊、一本书啊、一个笔，我们拿上来看哦。你好，现在手上有一瓶东西啊，哎，这个瓶子是什么形状呢？是长方形哦。当我们去转另外一个角度的时候，是变成一个圆形了，所以任何事情都有360度。老实说，一个圆形有360度，每一个度都有不一样的角度去看，看到不一样的东西。那东西其实不止360度啊，我们向左转，向右转，我们上下这样子调转的话，有更加多的度。当我们调不一样的角度去看的话，看到的结果就不一样咯，可能看的是正面的。有可能看成是负面的，就好像刚才那个瓶子，诶，我们从某一个角度看到是圆形的，某一个角度就看到长方形的。大家看看，可以做这个练习也是蛮好玩，因为我有跟我孩子去玩的这个，和公司的同事去分享。大家来看哦，这个图有两个人呐、啊，大家说这个是九，不是啦，这个是六，他们在争辩着。我们来看这个到底是六还是九呢？啊，当我们在生活上遇上任何事情和人家有争执啊、争辩的时候啊，我们想一下，是产生负能量呢，还是正能量呢？当然是负面啦，因为我们在争辩这对错，哎，到底是六还是九呢？当我们换另外一个角度的时候，就看到，哎，很多时候由于我们角度不一样，所以看的东西不一样。啊，这里分享一个真实案例啦。Anthony 有一位朋友，他是老师来的，蛮高的一个老师。他在教这体育课的时候，突然间有一个1年级的小学生跑过去，老师，老师好，哇，你看那个云有一条龙诶，很像龙诶。那个老师就往天上看，没有啊，哪里像龙？然后另外一个学生也跑过来，真的真的是龙哦。他就跟着研究了很久，然后他发现了一样东西，当他一蹲下来的时候，当那个角度去看云的时候，发现到哇，真的从小孩子那个角度去看东西的话，会不一样。那个角度看的是那个云的确有那个龙头和那个龙身，站起来的话是一团看不到的。所以很多时候我们生活上人与人之间啊起身的争执或者不一样的话，是我们的角度观点不一样，换个角度就看到不一样东西了。好，刚才所分享的是物质层面的去看东西啊，我们思维上的转念呢，啊，也是蛮好玩的。这个是互联网找上的一张图啊，这个图的话对于人们的印象非常深刻。这是一个新闻，在某一个地点啊，有一对夫妇，他在一通的交通意外里面，哇，那辆车就发生了意外，四脚朝天了了。但是很庆幸的是，两夫妻居然只是皮外伤罢了。他们能爬到出来，然后手机也没有坏，当下要做一个人生的记录了了，感恩这当下，哎，没有生命危险，人还是好好的，只是皮外伤罢了。这个是不是思维上的转念了了？我们要跳一个感恩的角度。很多人发生意外的时候，哎呀，怎么那么衰呀、啊？当我们有投诉埋怨的时候，会产生什么呢？对了，就是负能量。事情不发生就发生了咯，我们要换另外一个角度去看，换感恩的角度，好像这两位夫妻一样的，真的很佩服他们了。感恩他们没有生命危险，只是皮外伤罢了。所以这个秒秒 GPS、秒秒转念这个功课，是我们生活上每个人都必须必备的一样东西。检测自己从一个负面的思维、负面的角度去看东西，转换去正面，这个是导师其中一个很重要的功课了。好，我们接下来看下一个。既然我们来到启动太阳能量，让每一个人都能快则7天，慢则49天，就看到生活上丰硕成果。那么我们就不要自己好哦，我们要分享给身边更多的人，越分享越幸福。所以太阳能量转运法里面有一样东西，叫做当我们遇上善良有缘人的时候，我们要和他们分享。
诶，我最近学了一个启动太阳的能量方法，调整自己能量场，让生活更加顺遂的，就邀约他们来。我们每逢星期三8点的启动太阳能量的分享会，让他了解一下能量场对我们生活上是很重要、很重要的。这个就是随时渡人的意思，就分享超马的殊胜，自己的成果。OK，好，接下来要做到去我，放下自我执着，虚心接受，客观待事。当有一些人和我们争吵的时候，哎，要争辩对错的时候，我们要如何做呢？到底是左边那个一定要辩个你死我活，今天必须要一个赢家一个输家出来呢？还是另外一边的那个啊，笑看云彩天，一切交给天呢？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哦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当我们生活上富有了，有钱，事业有成，非常 lucky 的时候，我们要如何做呢？啊，到底是要功高我慢呢，看不起任何人呢，还是把生活上一切的荣耀？一切的幸运都归功于天地所赐予给我们的幸福，这个的态度非常的重要。老实说，当我们做不到去我的时候，那个我很大的时候，地狱门就为我们打开了。OK，好，我们来看啊，左边这里红色的就会产生负能量了。至于右边的话，当然是正能量。所以，我们生活上任何遇上的人事物，导师都会和我们分享一套的方法，让我们去应对。如何去产生正能量？好，接下来是积极营造生活啊，积极营造并带动幸福圆满的气氛，让生活上我们的家人啊、我们的同事啊、我们的顾客啊、不认识的人都好，都看到我们都是开心的。这里有一些简单的例子和大家分享啦。公司里面当一些地上一些 junior 的时候，诶，我们自己有能力的话就分享。我们这经验去引导他们在工作上更加的顺利进行啊，越分享越幸福。好，接下来的话，诶，我们与我们的家人呢、啊，我们的另一半，我们的父母，我们的孩子啊，我们的朋友，我们可以营造一些买一些小礼物，一些节日啊，要仪式感啊，要庆祝一下，让他们很开心。除此之外，当我们遇上一些同事之间的话，我们要。积极的营造，我们要肯定对方，称赞别人啊，这些都是等等很多正面的东西，我们和身边人去做互动的。就好像一开始的时候，我们的另外得奖主持人秀琴和我们分享那个能量树啊，一边是负面的，一边是正面的，正面的所有的东西，我们都可以自己去调动，人与人之间都可以拿出来运用的，这个是要做练习的。那你还没有学超马之前呢？的确是一个不会笑的人，也不会聊天的。身边的人和我在一起是压力蛮大的。曾经有一位朋友和我说，我还没有学习超级生命密码之前呢，他在巴萨或者在某一个场合呢，他看到 Anthony 的话，他是不会主动找我的，他会看到我会掉头走的。为什么？因为 Anthony 不会笑，也不会聊天，我还会有一个技能，就会把话聊死，很厉害的，就是啊，对方啊是一个蛮会聊天的人，看到我啊，他也怕了。所以人与人之间这样子的情况啊，你说 Anthony 当时的情景是怎样？当然是负面的啦，因为自己也不知道为什么要笑，为什么要与人聊天。我自己过自己的生活，我那时是觉得自己蛮好的，但是回看了过后，才知道当下的自己是充满着负面的情绪、负面的思维，所以很多时候。与家人的生活啊，工作同事啊，他们都和我压力很大，很感恩遇上超马，就在这方面做了调整，自己积极营造生活。还有一个很简单的方法，也是免费的，就是灿烂的笑容，因为笑容是免费的，我们要多练习。相信每一个人回到家的时候，看到另外一半过嘴巴这样子的，你们会开心吗？所以我们也要时常面带笑容，生活上任何一个人。认识的、不认识的，都给他一个灿烂的笑容，这个也是营造生活的其中一种的方法。好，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哦。K，好，从生活中随机参悟空，啊，随时对周边的人事物进行了心理思考、了悟并放下，进而提升智慧。好像刚才 Anthony 上面所说的，啊，渡人啊，做到去我啊。积极营销生活啊，秒秒 GPS 啊，我们去看看今天自己的进步在哪里。
每天晚上睡觉之前，或者有时间吃了晚餐了过后，诶，我们抽出5到10分钟时间，看看今天，诶，今天自己在这14样的 checklist 里面，自己做到哪一项？诶，哪一项是自己是要进步的啊？要勉励自己，因为积极营造生活，我们要认同别人之外，有时候我们也要认同自己，哎，就称赞自己，自己和自己营造了。哎，今天我有做到去我，哎，今天我有做到积极营造生活啊。然后，当我们有财务空的时候，记得啊，一样东西，我们要写心得，写心得导师时常会公秀，或者是这样应答里面，或者导师的书籍都会鼓励我们去做的。为什么？这里讲一个之前 Anthony 的产物啦。Anthony 电脑之前是那些 folder 是分到很乱的，是你 save 一下那些 save 一下那些标题也不大对的，找文件就很困难，就要做清除的时候，发现自己的确在自己在处理与公司的电脑的文件是很杂乱了、啊。诶，把不要的 delete 了过后，然后把重要的文件归类分类了过后，下次我要找文件的时候就简单轻松了多了。好像刚才这个是比较我们生活上用电脑啊，相信大家都有经验呐、啊。啊，save 的东西，把那些档案归类到特定的 folder 那边。我们写心得也是在归类，归类什么？归类我们今天的经验，放在我们的 folder 在哪里？我们的 data 啊，电脑有电脑的 data，我们生活上我们的思维逻辑也有 data 的。比如说，Anthony 这财务啊，诶，那天我有做到一个转念，我自己觉得蛮不错的，然后自己财务了过后写下那个心得，那么我们再一次 record 多一次这样子的经验在我们 data 那边，当我们去做 folder 的时候，那么我们的头脑那边我们 data 就在那个转念的 folder 多一个多多了里面多一个 data 了哦，某某天啊，公司上的转念。某某天，夫妻之间吵架的转念；某某某某某某一天，什么什么转念。当我们遇上未来的生活，遇上一些很糟糕的事情，我们要转念的时候，怎样办？我们就调动 data 了，就好像找电脑一样。哎呀，这件事情好像之前有遇过了。那么，如果我们有参悟空，我们有写心得的话，我们随时随地都能调动那些转念的 data，调动那些感恩的 data，调动那些。等等，这些 checklist 的 data，这些 data 很重要哦，因为我们立刻可以把从我们负面的思维、负面的生活环境立刻调动去正面的。所以，这里，哎，每天记得写心得哦。好，我们来到这里，启动太阳能量，这一切的方法，这一些那么简单的方法，都是我们太阳神的导师创办出来的。既然导师那么厉害，是不是要看一下导师是谁呢？所以这里欢迎大家参加每逢星期日一点的网络共修，这个是全球的网络共修。我们的导师会在美国，在 Zoom 那边和我们分享很多很多的天地真理，很多的小故事、大道理，让我们去产悟，让我们去学习。啊，当我们时常接触一些德高望重啊。一些蛮有智慧的高人，我们的师傅的话，我们的进步速度会快很多。就好像我们电话这样子，时常要 update 新 version 的哈，我们也要时常去更新很多的新资讯，从网络公修里面。好，网络公修好，OK，好，这些的方法，Anthony 所分享的都收录在导师的天元行殿下的 APP 里面，所以那个 APP 里面全部的那些方法都是在教导着我们去检测自己的能量场，去用心去调整我们的正负能量场，去提升我们的正能量，然后提升正能量后，我们有一些方法去呵护着我们能量场，不要让我们有那么容易去漏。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充满着正能量的话，我们就有去应对红尘上许许多多的挑战了了。好，感恩 Anthony 棒棒的分享，让我们更加知道说有什么样的一个方法可以让我们生活当中从
养好的习惯开始，为自己呢来提升正能量哈。所以大家记得哦，天元行天下的这个 APP 呀，一定要让它一直一直在我们的手机里，而且呢，每一天都要来点击打卡。为什么？因为当我们下载了之后，每一次的一个打卡，其实就是代表着我们今天的能量已经往上提升了一步。那大家有没有看到这边呢？我们不就有一个三五八十二十四吗？当我们完成了三项之后啊，那你就可以好像刚才安德尼所提的汇报完成嘛，那它就会累积在上方，你就可以看到呢，当它累积到三的时候，它会 pop up 一个什么呢？诶，就是好像我们的一个 Pandora 盒子一样哦，什么它就会出来这样子的。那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宝藏礼物我们可以得到呢？就由你自己在完成之后，你自己来为你自己揭晓一下，到底今天你得到了什么？所以这个非常非常之重要哈。而今天呢，我们就是一起要来启动第一个方法，就是什么呢？就是在太阳里面转一转的第一个方法，非常之重要的，那就是面向太阳，内心诚恳，向太阳禀告，我某某某已决心做好太阳里面转一法，并在自身后广传世人。那大家应该呢会看到，刚刚 Anthony 在分享十四样的好习惯、好方法的时候，好像没有提到这个，为什么？有一个关键东西的，因为这一个步骤太重要，因为这将会关系到你的好运的一个启动，所以这项功课呢，邀请线上的大家要为自己来做。怎么做呢？就是呢，你可以直接点击了我们这个 APP 之后，拉到下方，你将会看到我们这边有一个编辑，编辑什么呢？就是编辑之后来到这个添加自定任务，再来就是。把它写上，向太阳公公禀告。这个动作太重要，所以一定要自己来完成。当你自己来启动，代表着什么？你已经自动的来启动了，所以代表着你很快就会自发。所以呢，想要发，首先自己要先来动，从心动了之后就要有行动，而这个行动就从手动开始哦。自己打上了之后，save 之后，你就会看到，在我们这个自定型功课这边呢，就会有了向太阳公公禀告。所以大家每一天跟太阳公公呢来做一个报道，来跟太阳公公做一个对话，你就会发现到，诶，你生活当中好像神助一样哦。你每一项跟太阳公公所说的事情，好像就在不知不觉当中就灵验的成真了。所以你想不想要好事成真，甚至是好事成双、成三、成四、成五的一项一项的来报到呢？如果想要的话，那这个步骤一定一定不可少。所以再次的邀请大家，给自己一次开始的一个机会，给自己一次去体验一下，到底这个太阳灵转运法在全世界各地帮助了这么多人。那在我身上又会有怎样的一个惊喜礼物哦？那也期待着大家收到礼物的那一刻，记得要回来找我们。我收到了什么什么什么，我要来分享，我要跟大家呢来说一说我得到的这份来自天地爱的礼物，来自太阳公公给予的祝福的一个礼物的视线哦。那非常非常的感恩，也看得出大家呢绝对绝对不只是有智慧，而且非常的精进，一起启动太阳能量。翻转幸福人生哦！感恩大家今天的参与。